顺着这段路走过去。这边的话，你看，这草太多了，这个树木太多了，过去不了。前面找一个切口，下去抓一下鱼。如果有鱼的话，挺好抓的，就在这个石头下面。用石头砸鱼，朋友们见过没有？今天看一下运气如何吧，能不能找到吧。我去，这树林也太深了吧。我去，哇，好美呀，这里。朋友们，我已经到河边了，看一下这河水太清澈了。我去，好美呀，这里。不知道有没有鱼呀，这里。下河去看一下吧。好，看一下有没有鱼呀。砸了一下，应该有鱼吧？哎，哇，看到没有？果然有一条。哎，还有，我去，两条了。哎，好像被我震死了。哎呦，可惜了。看一下能不能缓过来吧，震晕了吧？就两条鱼。啊，放在水里看一下能不能缓过来吧，被我震晕了。朋友们认识这种鱼吗？我去，我朋友砸一下看。诶，我去，什么东西啊？护身咒。哦呦，你别吓我呀，我去。哦，朋友们认识什么东西吗？吓人啊，我去。哦，有没有毒呀？这是什么蛙呀？从来没见过呀。哦，好恐怖呀。哦呦，哦，我朋友运气真好呀。我砸几次都没砸到这种东西，他砸一次搬开石头就是这个怪物了。看，我去，哇，太恐怖了吧。哎，算了，这东西我也不能试试什么东西。看一下我刚才砸的小鱼吧。看，已经活了，我的小鱼，看见没有？太少了，这种鱼就才两根呀，两条。这个东西就很奇怪了。有朋友认识这种蛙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蛙，我砸了几个石头都没砸到这种蛙。我这位朋友砸一个石头就砸到这种蛙，真是奇怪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我是乡村小刚，再见。